我是手里有10栋楼的包租婆，一个叫小美的租客退租时，把我的精装房搞成了垃圾场，我扣了他的押金，把他扫地出门。结果第2天，他就在小红书和租房 app 上挂我的照片，疯狂网暴我。地雷某小区的变态房东大妈王某其实是个偷窥狂，租房期间他不经允许，经常半夜拿备用钥匙进我房间翻内衣，暗示我只要陪他那个傻儿子睡一觉，房租就能给我减半。有几套房了不起？为老不尊的老妖婆，祝你早日暴毙！中介们纷纷下架我的房源，我却笑了，直接把起诉状递到了法院。我的手机快被打爆了，陌生的号码一个接一个，接起来就是破口大骂。我点开小美发的那几条帖子，评论区已炸锅。我把所有帖子和评论都截了图。门铃突然被按得震天响，我从猫眼看出去，是个拎着一袋鸡蛋的陌生中年男人。我儿子小宝有唐氏综合征。他吓得缩在沙发角落，妈妈怕。男人把鸡蛋砸在我的防盗门上，我立刻抱住小宝，小宝不怕，妈妈在。我拨打了110，警察来了后，男人指着我对警察嚷，最后只按邻里纠纷调解了事。男人走前瞪着我，你等着，这事没完。我关上门，看着一地狼藉，没完。你说对了。第2天，跟我合作了近10年的安家中介李总打来电话，王姐啊，现在网上压力太大了。客户都在抵制你的房源，我们只能暂时把你所有的房子都下架了。我劝你一句，跟那个小姑娘私下和解吧，给她点钱，让她删了帖子，再发个道歉声明，破财消灾吗？我缓缓开口，李总，谢谢你的建议，不过我的房子从今天起不会再委托给你们安家了。说完，我直接挂了电话。紧接着，其他几家中介也陆续打来电话，说的都大同小异，我的房源全被下架了。下午，一些老租客组团找上门，领头的程序员张哥说：“王姐，我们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想来问问，网上说的是真的吗？你要是真的半夜会拿备用钥匙进别人房间，那我们可能就要考虑退租了。”我看着他们，各位，请给我一点时间，这件事我不私了，也不道歉，我会走法律途径证明我的清白，请你们相信我。人群沉默了，最终散了，但他们眼里的疑虑一点没少。我关上门，靠在门板上。小美，你以为切断我的财路，孤立我就能让我屈服？你太小看我了。我拨通了一个很久没联系的号码，电话那头是个干练的男生。喂，哪位？小张，是我。电话那头安静了5秒。王姐。张丽，我以前带的实习生，现在是顶级律所的高级合伙人。王姐，真的是你，我还以为你这辈子都不会再联系我了。我需要你帮忙。我把小美的事简单说了一遍。您放心，3天之内我把所有证据链都给您理得明明白白。他小心翼翼地问：“您要重出江湖了吗？”我看着窗外，我要的不过一个公道。但小美比我想象的更没底线。当晚，她又发了个新视频，视频里她化着憔悴的妆，眼睛红肿，对着镜头哭得说不出话。谢谢大家的关心，我没想到事情会闹这么大。那个老妖婆，她找人威胁我了。她举起一张纸，上面是红色马克笔歪歪扭扭的字迹，再不删帖，要你狗命。他让我删帖，不然就弄死我。我好害怕，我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打工人，斗不过他这种有钱有势的人。我决定了，我要跟他抗争到底，为了我自己，也为了以后不再有更多姐妹受害。我准备请律师告他，但是律师费太贵了，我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根本承担不起。希望大家能帮帮我，1块钱也是爱心，我只想讨回一个公道。视频下面附上了一个收款2维码，评论区瞬间炸了，众筹金额飞速上涨。看着这一切，我笑了，好一招卖惨吸金，颠倒黑白。但第2天发生的事才真正惹火了我。我去社区的特殊儿童日托中心接小宝，刚到门口就看见几个家长聚在一起，对着我指指点点。小宝一个人蹲在角落，抱着膝盖，头埋得很深。他新买的衣服上有好几个脏脚印，脸上还有一道浅浅的划痕。小宝，怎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我蹲下问他。小宝抬起头，眼睛通红，嘴巴一瘪，哭了出来。他们推我，他们说妈妈是坏人，说我是傻子。日托中心的老师尴尬地走过来。王女士，对不起，今天有几个孩子看了网上的东西，就对小宝，我们已经批评教育了，但是那些家长……我明白了，是那些家长把网上的恶意交给了自家孩子。我抱紧小宝，他的身体还在轻轻发抖。小美，你千不该万不该动我儿子，你碰了我的逆鳞。我的手机响了，一个陌生的座机号码。喂，请问是王女士吗？这里是摩登卫视金牌调解栏目组，我们关注到您和租客在网络上的纠纷，我们想邀请您2位来我们演播厅，当着全国观众的面把事情说清楚，这对您澄清事实、挽回声誉是个好机会，您觉得呢？我料到了这一招，我需要考虑一下。好的，不过小美小姐那边已经同意了。她在给我施压。我知道了。几乎同时，张丽的电话打了进来。王姐，
全搞定了。小美发帖的 IP 地址就在她新租的出租屋里。她那封威胁信，我们找到了监控，是她自己在楼下便利店买的马克笔，自己写的，全程都被拍下来了。还有她那个众筹账户，短短1天就收了超过30万。我们已经把流水全部锁定了。最精彩的是，我们查到她联系水军公司的聊天记录，她花了3万块让水军帮她顶帖、控评、引导舆论，证据链完整，公证处已经全部做了公证，随时可以提交法庭。我听着，嘴角的笑意越来越深。干得漂亮，小张。王姐，我们什么时候动手？不急，让他再飞一会儿。电视台邀请我上调解节目，我准备去。张丽愣了一下，随即明白了。您是想在全国观众面前？没错，公开处刑，杀鸡儆猴。高，实在是高。挂了电话，我回拨给金牌调解的制片人，我同意参加你们的节目。节目直播的前一天晚上，我接到了小美的电话。王阿姨，听说你也要上节目了，真是没想到你还敢来啊！我淡淡的说，为什么不敢？她笑出了声，又尖又刺耳。行，有种。不过我劝你想清楚了，现在你所有的房子都租不出去了吧？你的傻儿子在外面也被人指指点点吧？这种日子不好受吧？王阿姨，我对你指条明路，明天直播的时候，你当着全国观众的面给我道歉，然后再赔偿我50万精神损失费，我就大人有大量，删了帖子跟你和解。不然我保证让你和你那个傻儿子一辈子都抬不起头来。我静静听着他的叫嚣，心里毫无波澜。说完了吗？小美愣了一下。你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明天演播厅见。小美在那边气急败坏地骂道。好，你个老太婆，你给我等着，明天我要你来求我。演播厅的灯光刺眼，台下坐满了观众，他们看向我的眼神充满了鄙夷和愤怒。此刻看我的眼神却毫不掩饰其中的审视。节目录制开始，小美坐在我对面，妆容精致，眼圈红红的，一副楚楚可怜的模样。小美，我们都知道你最近的遭遇，能和我们再讲讲吗？主持人语气温柔地引导她。小美立刻进入状态，眼泪说来就来。她哽咽着把网上的那套说辞又重复了一遍。他半夜进我房间，翻我的东西，还用他儿子来威胁我。我只是一个无助的女孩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台下观众看得心都碎了。太过分了！严惩这种恶毒的房东。小姑娘别哭，我们支持你。主持人适时递上纸巾，然后把话筒转向我。王女士，对于小美的指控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全场的目光像聚光灯一样打在我身上。我站起身，没看小美，也没看主持人，径直走向舞台中央。开口之前，我想请大家先看几段视频。我对着台下的导播点了点头。舞台后方的大屏幕亮了，第一段视频出现，那是一间窗明几净的精装房，家具全新，一尘不染。这是小美入住前我亲自拍的房子。第二段视频播放，画面里是同一个房间，但已经变成了垃圾场，外卖盒堆积如山，墙上被画得乱七八糟，沙发上是烟头烧出的洞，地上满是污渍。这是小美退租后我收回的房子。台下观众发出了惊呼，小美的脸色第一次变了。这是假的，是 P 的！她尖叫起来。我直接播放了第三段视频，这是保洁公司工作时用记录仪拍下的画面。墙面污损，修复费用800，沙发烫伤，更换费用2500，地板划痕，需要整体更换，费用5000，全屋深度清洁及垃圾清运1800，总计10100元。他的2000押金根本不够抵。视频放完，全场一片死寂，小美的脸已经惨白如纸。你这是侵犯我隐私。她还在做最后的挣扎。我冷笑一声，是吗？那我们再来看点别的。我拿出一份文件递给主持人，这是公证过的，小美小姐在各大平台发布诽谤信息的完整证据，包括她注册的账号、发帖的 IP 地址，以及我看向小美，一字一句地说，她花3万块雇水军，恶意引导舆论的聊天记录和转账凭证。这些证据我已经同步交给了王警。主持人的手开始发抖，他看看文件，看看我，再看看小美，已经说不出话来。观众席瞬间炸了锅。什么？是他自己搞的鬼？花钱买水军黑房东，这女的心机也太深了吧！我靠，我们都被他骗了。风向就此逆转，我没给任何人喘息的机会。小美小姐，你还指控我半夜用备用钥匙进你房间？我转身面向大屏幕，为了保障租客安全，我所有出租的公寓公共走廊都装了24小时无死角监控。现在就让我们看看，在你声称被我骚扰的那1个月，你房间门口到底发生过什么。导播会议立刻切出监控，监控画面开始快进，屏幕上人来人往，唯一进出那扇门的只有小美自己以及她带回来的不同男性，而我王某一次都没有出现过，铁证如山。小美已经语无伦次，汗水浸湿了刘海。至于你说的，我拿我儿子威胁你，让你陪他睡觉来减免房租，我的声音陡然拔高，满是压抑的怒火。我转身
死死盯着他。小美，你看着我，我的儿子小宝，他是一名唐氏综合征患者，他的智力永远停留在了5岁，他单纯、善良，甚至分不清善恶。而你，为了你那肮脏的谎言，为了报复我扣你2000块押金，竟然把他一个残障儿童编排进你那龌龊下流的故事里。你让他遭受非议，让他在日托中心被其他孩子欺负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我从口袋里拿出一张照片，高高举起，照片上是我的小宝，他对着镜头笑得像个天使。大屏幕上同步放大了照片，屏幕上是小宝天使般的笑容，屏幕下是小美惊恐扭曲的脸，两者对比格外讽刺。台下观众群情激愤，畜生啊，连残疾孩子都不放过，滚下去，骗子！报警，必须让他坐牢。我举起手示意大家安静。最后还有一件事，我看向已经瘫软在座位上的小美，你在网上搞众筹，说是要请律师告我，一天就骗了网友30多万，虚构事实，骗取巨额财物，这在法律上叫诈骗罪。我想对这件事，公安局经侦队的同志会比我更感兴趣。我的话音刚落，侧门2名身穿制服的警察面容严肃地走了进来，他们径直走向小美。你好，我们是市公安局的，你涉嫌网络诽谤和诈骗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小美瞬间崩溃了，疯了一样想往台下跑。不，我没有，都是他陷害我，我不要去。一名警察抓住他的胳膊，铐上了他的手。放开我！你们凭什么抓我？放开我！2名警察架着他拖出了演播厅，我看着他被带走。小美被刑拘后，她的父母找到我，堵在我家门口。她父亲一上来就骂我：“你这个女人心怎么这么狠？我女儿不就弄脏了你点东西吗？你至于把她往死里整？她还小，不懂事，你一个长辈就不能让着她点？”她母亲则上来就抓我的胳膊：“王大姐，求你了，高抬贵手，放过我们小美吧。她要是留了案底，这辈子就毁了啊！我们赔钱，你那房子我们赔，多少钱都行，你撤诉好不好？”我冷冷看着他们，拿出手机录音。现在想起来赔钱了，早干什么去了？你们女儿在网上造谣我，网暴我，利用我儿子的时候，你们在哪？男人直接撒泼。我告诉你，今天你要是不答应撤诉，我们俩就天天来你家闹。我们去你儿子那个什么中心闹，去你所有的楼盘闹。我让你生意做不成，让你儿子没地方去。我拿出手机录音，你们现在说的每句话都会成为呈堂证供，威胁、恐吓、骚扰。我不仅不会撤诉，我还会告你们。男人一时语塞，女人见状，直接一屁股坐在地上大哭。没天理了，有钱人欺负我们老百姓了，大家快来看啊！我直接关上门，拨打110。警察来了之后，我播放了录音。最终，他们因寻衅滋事被派出所行政拘留5天。5天后，他们一出来，立刻接受了一家3流媒体的采访。在采访里，他们把自己塑造成被资本家逼迫的底层受害者。我们女儿是做错了，但罪不至死啊！那个房东仗着自己有钱有势，不给我们一点活路。他们甚至还联系了之前那些中介公司，许诺好处，让他们继续抵制我的房源。面对这一家人的组合拳，我连眼皮都懒得抬。第2天，我把他们在我家门口撒泼威胁的完整录音，连同他们在派出所做的笔录，一同发到了网上。标题简单粗暴，关于我为什么坚持不和解。录音里，男人那句“我让你生意做不成，让你儿子没地方去”，字字刺耳，舆论瞬间反转。卧槽，这一家子都是什么极品啊！有其女必有其父其母，根子就是烂的。王姐顶住，我们支持你。我紧接着向法院提起了对小美父母的诉讼，罪名是寻衅滋事和胁迫。做完这一切，我给所有合作过的中介公司老板群发了一条信息：本周5下午3点，某某酒店会议厅有重要合作发布，过时不候，包括那个劝我私了的李总。周5下午，会议厅里坐满了人，3点整，我准时走上台。各位，感谢大家百忙之中抽空前来，我没废话，直接打开 PPT。今天请大家来，是想宣布一个新的合作模式。从下个月起，我名下所有房源只选择3家公司进行独家代理，合作的佣金模式从传统的固定比例改为阶梯式利润分成，最高可达80%。台下一片哗然，80%佣金，这是业内闻所未闻的比例。当然，合作有条件：第一，签独家代理必须公开道歉；第二，不得代理任何有劣迹客户的房源；第三，我的合作方必须干净有信誉。我看向李总，李总，听说前2天有人找过你，想让你继续抵制我。李总的冷汗唰的一下就下来了，他猛地站起来，椅子都被带倒了。王姐，那都是误会，是他们主动找的我，我当场就严词拒绝了。我们安家绝对是干净的，我们愿意第一个道歉。
第一个跟您签赌下协议。其他中介老板见状也纷纷坐不住了。王姐，选我们公司信誉最好。王姐，我们道歉，我们现在就发声明。巨大的利益面前，所谓的抵制联盟瞬间土崩瓦解。我没有当场决定合作方，只留下一句我会综合考量，便转身离去。我知道，从今天起，主动权回到了我的手里。开庭的日子到了，法庭上，我与小美一家人再次对峙。经过前几轮交锋，他们没了当初的嚣张气焰，一个个面如死灰，证据确凿，流程走得很快，眼看就要宣判。小美的律师突然站了起来。审判长，我方有新证据申请提交，我方申请传唤新的证人张女士出庭作证。很快，那个叫张女士的女人走上证人席，她看都没看我，直接对法官说：“法官大人，我要举报。那个王某某，他也骚扰过我，他以前也经常找借口说查水电、查煤气，其实就是想进我屋里偷看。有一次还被我老公撞见了，他才灰溜溜的跑了。”小美的律师立刻抓住机会：“审判长，这足以证明被告人王某是惯犯，他对我当事人的骚扰行为是长期存在的。这不仅仅是名誉侵权，更是长期的性骚扰。这是他们最后的，也是最恶毒的一招。”我看向身边的律师张丽，他对我做了一个放心的口型，然后站了起来。轮到我方律师盘问，张丽走上前，脸上带着职业性的微笑：“张女士你好，你说我当事人骚扰你，请问具体是什么时间？”张女士眼神躲闪：“就是去年夏天。”张丽点点头：“好的，你声称你老公撞见了，对吗？”“对。”“那请问你老公今天来了吗？可以让他出庭作证吗？”张女士的脸色变了：“他出差了。”张丽笑了：“是吗？可据我所知，你和你丈夫早在3年前就已经离婚了，原因是你婚内出轨。”他拿出一份户籍证明，张女士的脸瞬间涨成了猪肝色。张丽没有停下，你还说我当事人清退你是因为发现了他的秘密，所以打击报复。但警方记录显示，清退你的真正原因是你在出租屋内开设非法麻将馆，聚众赌博，被邻居举报。他又拿出了一份警方的出警记录，你因此事还被行政拘留了15天。没错吧？张女士已经开始发抖，说不出话。张丽的语气陡然变得凌厉。最后一个问题，开庭前一天，也就是昨天下午4点15分，你的银行账户收到了一笔5万块的转账，转账方是这位。他指向被告席上的小美父亲周先生，随后看向张女士，这笔钱你怎么解释？他将一张银行流水单重重地拍在了证人席上，轰的一声，张女士当场崩溃。瘫倒在椅子上。法庭之内一片死寂，法官的脸黑得像锅底，他重重一敲法锤。肃静，证人涉嫌作伪证，妨碍司法公正，立刻带下，另案处理。法警上前将已经吓傻的张女士拖了下去。小美一家人脸上最后一点血色也褪尽了，他们知道一切都完了。最终判决下来，小美因诽谤罪、诈骗罪数罪并罚，判处有期徒刑3年，并处罚金10万元，退还所有诈骗所得，并在所有涉案网络平台连续30天置顶发布道歉声明。她的父母因寻衅滋事、胁迫以及教唆他人作伪证，分别被判处有期徒刑6个月，并处罚金。法锤落下，尘埃落定，这一家子终究为他们的愚蠢和恶毒付出了应有的代价。我赢了官司，用赔偿款成立法律援助基金，帮助遭受网暴的普通人。我带小宝去日托中心，上次那几个家长围上来鞠躬。王姐，对不起，是我们没教育好孩子。去跟我的孩子道歉。他们跑到小宝面前郑重道歉。小宝露出笑容，拉着小朋友玩滑梯。阳光下，他的笑声清脆响亮。那一刻，我觉得一切都值了。一个周末的下午，我正在办公室核对新一季度的租金账目，手机响了，是一个陌生的年轻女孩的声音，带着哭腔。喂，请问是那个法律援助基金吗？我在网上被人挂了照片，他们造谣我快要活不下去了。我看到新闻说是一位姓王的阿姨设立的，我想问问你们真的能帮我吗？我放下手中的账本，走到窗边，窗外是万家灯火，城市璀璨。我握着电话，声音沉稳而有力。别怕，孩子，把所有的事情原原本本的告诉我。女孩在电话那头愣了一下，我的镇定似乎给了她力量。阿姨，您是？我笑了笑，看着玻璃窗上倒映出的自己的身影，那个曾经叱咤风云的律政俏佳人似乎从未走远。我姓王，叫王帆，我是一名律师。